我们全家要回乡下庆祝阿公的生日，一起去看看如何搭火车，好吗？如果从学校到万华车站步行约7分钟。老师说过，民国前就有简易的万华火车站了，后来因为铁路地下化而改建的现在的万华车站。原来从台北回来是从这里出站的。妈妈想要让阿公惊喜，所以要先将生日礼物跟着行李寄过去。任务完成咯，走，去看看我们要搭的火车班次和时间。如果没有时间，还可以事先上网或经由超商订票，超方便的。还有点时间，我们去逛逛。刚满月的小表妹，如果躺在这里休息，一定很舒服的。行动不方便的人，也可以很轻松的进出哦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进站咯。好想赶快到阿嬷的家。火车来咯，我们出发吧，下次再见。